如果你看到你家门把手上插着这种小广告，是不是潜意识觉得又有人上门发传单了？如果你真这么想，那你可就大意了。我叫酱汁，是一名女小偷，每天的工作就是将传单卷成一个圆筒形状，卡在住户的门把手上。等过个1-2天后，我会回来检查我的传单，如果传单还在，说明住户已经好几天没回来过了，那么这一家就成为了我的目标。东风小区4号楼201是我今天的目标。门把手上的传单是我3天前放在这儿的，已经过去了3天，传单依旧保持着3天前的模样。我戴好帽子口罩，然后从包里拿出工具，熟练地打开了房门。这是一个标准的单间公寓，我轻轻关上房门，然后开始打量屋子里的布局。屋内里透着一股清香，卫生间里摆满了各种化妆品，鞋柜里放的都是高跟鞋，可以断定住户是位独居女性。既然是女性，我的首要目标自然是首饰，毕竟在这个年代很少有人会在家里放现金了。我打开床头柜的抽屉，从里面翻出了一条项链、2枚耳钉和1枚戒指，都是纯金的。我全部打包放进了口袋里，随后我关上抽屉准备撤离，可当我刚走到门口，竟听到了钥匙开门的声音。我瞬间头皮发麻，迅速退到墙角，躲进了衣柜里，毕竟整个屋子也只有这里能藏人。我关好衣柜门，听到门口传来上锁的声音，紧接着是高跟鞋走动的声音。由于衣柜正对着门口的方向，透过门缝我正好可以看到整个屋子里的情况。我看到一个衣装精致的女人走进了屋子，女人放下皮包，换了拖鞋，然后径直朝衣柜走了过来。我暗道一声不好，幸运的是女人打开的是衣柜左边的滑门，而我正好躲在衣柜的最右边，女人并没有发现我。女人从衣柜里拿了一件休闲的外套，然后关好了衣柜的门。我擦了擦额头上的冷汗，幸好只是虚惊一场。女人进了厨房，给自己洗了一个苹果，然后坐在沙发上。女人一边看着电视，一边吃着苹果。我躲在柜子里大气不敢喘，等待可以离开的机会。眼下这个情况，要么是女人进卫生间的时候，要么就只能等她睡着之后神不知鬼不觉地离开。就在我默默等待时机的时候，突然我的手机震动了一下，有人给我发来了一条短信。我慢慢掏出手机看了一眼，是我一哥们周强发来的。今天在哪里营业？有没有好的客户？给我介绍几单。周强跟我是同行，我俩经常互相分享客户。我赶紧给周强回了一条短信，客户回家了，我被困在屋子里。很快周强又发来了信息，你被客户抓现行了。没有，我躲在衣柜里，客户目前还没发现我。我用手机透过衣柜门缝拍了一张现场的照片发给了周强，接着我又把自己所在的住址也发给了周强。周强回复了一句马上到。女人将没吃完的苹果扔了，然后起身走到酒柜跟前，取出2个酒杯，倒了2杯红酒。我看后一愣，为什么是2个酒杯？而且我还看到她向其中一个酒杯里倒入了安眠药，1整瓶安眠药。女人将2杯酒放到茶几上，然后看了看手表，她似乎是在等人。就在这时，我听到了敲门声，我本来还在想会不会是周强。女人慢慢打开了房门，门口站着一个中年男人，并不是周强。男人手里还拿着一束玫瑰花，笑盈盈地看着女人。孝敬七夕快乐，快进来吧，我新买了红酒。女人拉着男人进屋的同时，她又顺手反锁了房门。女人挽着男人来到桌前，然后把放有安眠药的那杯红酒递到了男人的手里。男人将红酒一饮而尽，然后就开始对女人动手动脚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男人已经失去了知觉。女人从厨房拖来一口很大的塑料缸，还找来了一把菜刀。女人几乎是在我的眼前将男人残忍杀害。这一刻我什么也顾不上了，只想尽快逃离这里。我竟然躲在衣柜里目睹了一起凶杀案。女人从厨房拖来一口塑料缸，一口很大的塑料缸，接着女人将男人塞进了缸里，然后拿出一把菜刀。女人几乎是在我的眼前将男人杀害了。我躲在衣柜里瑟瑟发抖，吓得不敢发出一丝声音。女人将男人用塑料袋打包，一包一包的放进了冰箱里。这一刻我什么也顾不上了，只想尽快逃离这里。可是衣柜门像是被锁上一样，根本打不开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再次震动了一下，是周强发来的短信，你那边情况怎么样了？我赶紧回复，衣柜门打不开，我被困在里头出不来。你被那个女人发现了吗？暂时还没有，那个女人就是个疯子。我赶紧又问，你到哪了？周强回复，我已经到了。你在哪？周强却说，我在你头顶。我看后心头突然一紧，我猛然抬头，借助从衣柜门缝里透进来的亮光，我看到一张扭曲狰狞的人脸正从我头顶死死地注视着我，那是周强的脸。我看到他的脖子上被勒住了一根绳子，我简直不敢想象，周强居然早就死在我藏身的这个衣柜里，而他的尸体就被吊在我的身后。更令我毛骨悚然的是，衣柜的门缝外正贴着一只眼睛，女人已经来到了门前，她早就发现我了。我赶紧从口袋里掏出了防身的匕首，可还没等我来得及反应，衣柜门突然被打开，女人将一把长刀刺入了我的胸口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她早就知道我藏在衣柜里？原来女人名叫陈静，表面是一家花店的老板，背地里则是个连环杀人魔。凭借出色的外貌，他经常邀请男性顾客来家里做客，然后将其迷晕后再残忍杀害，将他们的尸骨用作花草的养分。几个小时前，
周强在发传单踩点时，意外发现陈静是位独居女性，周强便动起了歪心思，于是便在当晚敲响了陈静的房门，主动与对方搭讪。美女可以加个微信吗？可让周强感到意外的是，陈静不仅不害怕，还主动邀请周强到屋内做客。要不进来喝2杯？周强听后当即就答应了。进屋后，陈静让周强先看一会儿电视，他熟练地从酒柜里取出2个酒杯，悄悄将1瓶安眠药倒进了其中1个酒杯里。等安眠药全部融化之后，他将酒杯递给了周强。周强喝了一大口，并表示味道不错。不多时，周强便沉沉地睡了过去。陈静从周强身上翻出了手机，并用他的指纹解了锁。他惊奇地发现，周强居然是个小偷，并通过翻看聊天记录知晓了我这个同行。接着，陈静将昏死过去的周强藏进了衣柜里，又用1节绳子勒住了周强的脖子。接下来，陈静又把屋子里收拾了一遍，因为今晚他还约了另一个男人上门。不过在这之前，陈静发现家里的安眠药已经用完了，他必须出去再买1瓶回来。可刚到药店，忽然家里的监控通过手机云端发来了一条提醒，他的屋子里进贼了，而这个人正是我。我的一举一动全被陈静在监控里看到，甚至他还猜到了我就是周强手机里的铜墙。就在我满载而归时，陈静用钥匙打开了门，我便藏在了衣柜里。陈静掏出周强的手机，以周强的名义给我发了一条短信，本来是想试探一下我的，没想到我居然还发来了一张从衣柜里偷拍的照片，这更无疑暴露了自己的身份和位置。就在这时，敲门声响起，是陈静邀约的另一个男人上门了。他故技重施，再次迷晕了男人，并为了吓唬我，他还当着我的面将男人残忍分尸。最后该轮到我了。陈静再次用周强的手机给我发来了短信，看到短信后，我先是被周强的尸体吓到了，接着陈静又打开了柜门上的锁扣，直接一刀刺入了我的心脏。我从没想到，因为偷东西竟然搭上了自己的性命，甚至还被女主人戏耍。最终我在陈静陈述完真相后，耻辱地闭上了双眼。